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便条哲学的频道，我是 Vivian。今天我们要来做简单又应景的圣诞老公公，这样往下降是不是很像要进去烟囱送礼物呢？你可以当成桌上型的弹跳指尖玩具，也可以把机关的部分活用，做成可拆式的圣诞卡片。加上绳子也可以当成可爱的圣诞树装饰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准备一张正方形纸做圣诞老公公，建议可以用单面色纸，这样完成后白色的部分就会直接是胡子咯。没有的话也没关系，就做好后再画或贴成白色就可以了。首先正面朝上，对折出2条中线。折出1条对角线，然后翻到背面，让对角线维持在这个方向，把底部往中线对折，打开来，把右侧也往中线对折，一样打开，顺时钟方向转动，让对角线打直，翻回正面。接下来的几步会在下面这个正方形内完成哦。先对折第一次，打开，往中心点再对折一次，一样打开，再往刚刚的交点对折最后一次。这次不用打开，直接把底部往刚才的折线上对折。最后沿折线往上翻，这部分就完成了。接下来翻到背面，先沿着2条折线内推，同时沿这2条山峰线把下面合成正方形，上下颠倒过来，往上对折。这时候你可以打开，把这个部分贴成或画成肉色当皮肤，不过全部折完后再做也可以哦。把顶部翻下来，露出一部分的脸，要窄一点或宽一点都可以，但记得中线都要是对齐的哦。再来往上折到帽子红色部分的1半左右，或超过1点也可以。最后沿着这条线往下折出胡子。翻过来，左右底部都往中线对折。这边开始纸会变得比较厚，可以用之前的影片讲的辅助工具来帮忙压平。两边再往中心对折一次，注意每一层都要一起内折哦。最后把底角往这个点上对折。这样翻过来，圣诞老公公就成型啦。想要把这2个角反折一点，变成圆圆的样子也可以，但不折也没关系哦。我们来加上五官吧。圣诞老公公完成。最后来看看要怎么做出简单的弹跳机关和烟囱。你只要有1张 A4 纸，就可以做出烟囱、弹簧和礼物袋3个部分。首先把纸像这样折出一个正方形，沿这条线剪开。大张的会用来做烟囱盒子，剩下的部分我们用一样的方式，左右两边各折出一个正方形。沿2条直线剪开，留下一个小的正方形和长方形，再加上刚才的大正方形，就可以分别做出烟囱、弹簧和背面的礼物袋咯。
我们从弹簧做起。再来是礼物袋，烟囱的部分和这部影片的纸盒折法是一模一样的。想看详细做法的话，可以点右上角的资讯卡，或点下方说明栏或留言区里的链接观看哦。来加上装饰。标上1公分左右的间隔，然后画横线，在1、3、5列的地方标上2公分左右的间隔，2、4列跟上下交错标示就可以了。画上砖头的直线，然后随意的在不同的格子上加深颜色，会看起来更像砖头的感觉哦。血的部分可以用画的，没有白色笔的话，也可以像这样剪下来贴哦。完成。礼物袋可以插进圣诞老公公背面的口袋里。如果没有要当卡片的话，也可以直接用胶带固定起来。好了之后，把这个小三角形粘到弹簧上，想做成可拆式的话，用胶带卷一圈来粘就可以了。最后把弹簧粘进盒底就 OK 咯。弹跳圣诞老公公完成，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